赢了。金色的阳光洒满人行道，换了新唇膏，把头发弄好，要你看到我的好。你走路充满自信，说话时靠你的专注眼神，纤柔的表情，笑容里的天真。我相信找不到有比你更好的人，你心里理想情人是几分，是否也会有我的份？想知道你的100分会给怎样的人？亲爱的你，不要再漠视，增加我戏份。我想问亲爱的你，把感情顺等朋友变成情人，可不可以告诉我标准，不要让我一直等。